饥肠辘辘的小鹿正在津津有味地吃草，殊不知这一幕刚好被埋伏在草丛深处的母老虎发现。瞅着眼前的鹿肉大餐，母老虎二话不说，连忙起身快速朝小鹿冲去。眼看这个带有纹身的家伙如此嚣张，小鹿立即施展凌波微步，慌忙逃窜。母老虎作为百兽之王，它的奔跑速度非同寻常。瞅着近在咫尺的小鹿，母老虎发出震耳欲聋的虎啸声，然后使出吃奶的力气抓向小鹿。不过小鹿也不是吃干饭长大的，在强烈的求生本能下，它利用自身的优势，直接纵身一跃，从沟壑而下，双方之间的距离瞬间拉远。然而心有不甘的母老虎并没有撒手的意思，它继续奋力追击，在小鹿身后穷追不舍。它咬牙切齿，恨不得将这个不听话的小东西撕得稀碎。局势僵持3分钟之久，身躯庞大的母老虎体力明显不支，而为了生存，小鹿却迸发出了惊人的力量，如有神助，它拼尽全力，使劲狂奔，很快就和母老虎拉开了距离。最终母老虎白忙活一场。